从深圳到广州100多公里，坐高铁只需要30多分钟，票价却要70多元，这应该是国内最贵的一段铁路了吧？现在跟着我的镜头一起从深圳北站去一趟广州南站，途中聊一聊为什么高铁票价这么贵。通过12306提前在网上买了票，半个小时2等座70多元。买好票以后，不管是入站还是出站，只刷身份证就可以。坐地铁到深圳北站非常方便，深圳北站是深圳客流量最大的交通枢纽。从这里出发的动车可以到达国内29个大中型的城市。广铁集团在广东省内的铁路票价高，主要是因为这些铁路并非国家完全控股，投资方包括社会上的民营资本，各方投资者都要求有利润，所以不能按照国家铁路统一票价进行收取。我理解的是，广铁集团是一个自主运营、自负盈亏的铁路局，所以拥有定价权。再加上深圳和广州的居民收入和消费水平比较高，商务出行需求大，所以说广铁集团自主定价就会高一些。上海到苏州的高铁才30多元，几乎同等距离、同等时间，深圳到广州却要70多元，贵了1倍多。因为今天不是周末，乘客不算多，车厢也有点空。接下来是半个小时的车程。为何你的嘴里总是那一句？为何我的心不会死？广州南站给我的感觉是很像机场的航站楼，宽敞明亮又大气。这是华南地区最大最繁忙的高铁站，是粤港澳大湾区的铁路核心车站。朋友们觉得深圳北到广州南的高铁票贵吗？谢谢观看，我们是小马一家爱生活，期待您的点赞、收藏和关注。